早上好。今天在哪里啊？我们在新加坡动物园。哦，新加坡 Zoo 就是我们的动物园啊，被誉为全世界10大动物园之一哦。是的，趁现在没有什么人，然后我们又可以 make appointment 的情况下，就带木耳来走走啦。而且每个月他们都有 promotion 的。对，小孩子都是免费的是吗3岁以上需要钱。OK。对，这种小孩子的小朋友的就不需要了。所以我们就今天买了一些优惠的票，然后我们就上网预定了时间，然后我们今天就来动物园走一圈吧。You stand here, I take picture with you. 看这边，看这边，来 ，1, 2, 3, 1, 2, 3， 耶！妹妹 so happy 啊！因为现在动物园还在一个装修的情况下很多地方都跟我们以前来的不一样。你还记得我们最近靠一次是几时来啊？我生日咯。你还记得啊？是啦，因为你看免费嘛，生日那个免费的嘛，然后他就特地带我来，要省他一笔。公民还有 PR 生日的时候来动物园呢是免费的。而且你会拿到一个很 special 的一个卡，你在他们的餐馆，你们在他们的 retail shop 消费，你都可以拿到一个10到28%的折扣，所以是非常值得。如果你有女朋友、老婆，或者是任何一个人，如果他是生日的话，你可以邀请他去动物园，那你就可以省掉一场的票。我是不是很明智嘞？我是不是很明智？非常明智。他最明智的就是娶到我这个老公，嫁到我这个老公。终于看到鳄鱼啦 ，crocodile。You see the crocodile? You see the crocodile over there? Oh my god! You see, 你看 crocodile。有一个你要下去吗？ No. 要下去 swim with the crocodile 吗？ No.这个是我最期待的 White Tiger， 新加坡最独有的，已经是稀有的动物了，就是白色的老虎。Tiger 是命啊！也是 Tiger？ Oh my god！ 哦，是 Tiger 一些。Oh my god！ Tiger 一些。哦。是Tiger，是Tiger is swimming。Tiger catwalk too。你是转圈圈。Tiger catch 鱼啊。呀。Have fun or not？ Have fun。其实，在动物园正确走的方式呢，是要 check 一下他们的时间表，然后看一下有什么他们的喂食时间啊，还有表演时间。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还有我们带着2个小朋友的关系所以我们就没有打算很认真的去看那个时间，因为有些时间是我们跟不到的，因为小孩子其实他们有他们自己的喜好，所以我们就比较随意一点，只是看准了那几个时间，我们就会故意去看一下那个秀。所以我们现在就随意的带孩子们到处走走吧。这个是什么？就是。Is tortoise? Yeah. Oh my god! Is tortoise? Oh my god! This one is very scary. Oh, you see hippo fitting time.
Oh my god! One. Oh, you see, you behind is a hippo. You see? Oh my god! Oh my god! You keep telling me you're shy. If smart could kill or die, there's no need to rush. If something is meant to be, I really felt for you and I want you to be mine. 流晒大汗啊！一定要補充水分，尤其是小朋友啦。我哋大人可以病啊，小朋友唔可以病啊。这边应该会有袋鼠。哇！有没有 kangaroo？ 有没有 hop hop hop？ 有没有 hop hop hop？Ask kangaroo to hop。Okay。What is this? It's kangaroo house. This is a kangaroo house. 哦，是吗？是袋鼠吗？你讲袋鼠。Is it same? Same or not? Is it same? Is it kangaroo house? Kangaroo don't walk, they hop. 新加坡动物园他们就有一个很好的地方，就是你可以跟动物其实很亲近。刚才其实你看到它是隔着一个玻璃去看那个袋鼠，其实我们走过来了，你可以看到它只是一个小小的栏杆而已。我们呢前面跟后门呢其实都有一个大门锁着，其实如果袋鼠要跳出来，其实也是有可能哦。所以是让你更亲近的接触那些动物。这些当然了，这些都是没有攻击性的动物。当然，如果看到袋鼠的话，我们也尽量保持距离。毕竟，如果给它踢到的话，也可以伤得不轻啊。Wanna be free of this heart, yeah. Wanna feel your arms around me. I need you more, need you here, more than I would like to admit. Let's forget about tomorrow, yeah. Should I hide away forever? Should I close my eyes and never again hold you tight, call you mine, think about you every time? 我们刚才就发生了一个事情，本来我们要去看10点半的 Splash Show， 就是一个动物的秀，然后因为疫情的关系，然后在里面都是要保持社交距离，而里面的总共的人数是不能超过220个人。然后工作人员就跟我讲，里面是满人了，所以我们就劲爆进去看。虽然你可以看到里面它是很空的，所以证明了里面真的是有保持安全距离，但是我们就比较可惜，我们是大概10点15分过去看，然后就进不到去了，我们就有点失望。他有跟我们讲啊，其实周末呢最好是要早点到，但是也因为我不可能让我的小孩子在里面等1个小时，然后也不可能嘛，所以我们就没办法啦，我们就跟这个秀无缘，可能下次我们再来看一下吧。妹妹就起来了啦，佳佳佳。我们现在大概是10点来到10点的55分，因为没有人看秀啊，所以我们就觉得要提早来吃我们的午餐，不然的话，等一下秀外面的人哦就会冲出来，基本上这边都会满人，会很恐怖。我们早上呢有准备了粤西的粥，还有我们自带的餐具啦，然后木恩应该会跟我们吃一样的东西。我们现在就准备妹妹的午餐吧。好吃吗？ You never break, you never lie, you never ever scared of the dark. So why am I the one who cries? I'm so afraid to be left behind. I think about you a lot. It's almost like I can't stop, can't stop. Yeah, yeah. 就叫了一个海南鸡饭，然后一个拉沙，还有2杯，这个是什么水呢？一个 melon juice， 一个是 watermelon。哦，看不出来是我的，我还以为是papaya呢。好了，我们就继续吃我们的午餐吧。OK， 拜。penguin 抢走的，penguin抢走的，哦，抢走啊！How penguin work? You see? How penguin work? Can you say hello to penguin?
You want camera with monkey? Oh my god, is it monkey? I'm not familiar. 哦，等一下讲还给你好不好？新加坡动物园就是很好的，就是你在楼上你就可以看到有 monkey 在上面了，它是蛮开放式的哦。哇，这里有一堆的游乐设施，看起来超好玩的。Put your hand there. I do. A little one, 你来，爸爸 put together. 哦。One more time. I do one. Okay, let's go. We're gonna see the real one. 看到有一条鳄鱼在这里，但是我们在这边是看不到。现在我们就排1点半的另外一个 show， 我们12点半就来，提早1个小时，就肯定有位啊，因为我们排第2个。西门吹水已经在排队着了，然后这个是工作人员，然后这边就是进场的地方。然后我们就有一个小一个困难啦，就是我们的小孩子未必可以在这边待1个小时，就说这个是蛮挑战性的，因为我们2个2打2来动物园呢，其实都已经超乎我们的想象了。有些人会觉得，可能我们来动物园，小孩子可能未必有任何的回忆、任何的记忆，但是对我们2个来讲呢，这种回忆是属于我们父母的，所以我们就觉得小孩子的记忆，他当下是开心的，其实就很好了。我们可能会用影片的方式记录下来，可能以后我们看回去，我们觉得也是蛮有趣的。小孩子也经历过一场开心的事，而我们身为父母和孩子的经历就永远在心中。这是我们唯一一个觉得，小孩子在小的时候，我们也可以带他出去玩，未必需要等到他大有了记忆能力的时候才带。这个是奶爸和西门吹水一直想做的事情。莫一个人讲。One, high five. I always knew that this would happen. Yeah, you would find a new distraction. I need you more, need you here, more than I would like to admit. Can we let go of tomorrow? Yeah, you never break, you never lie, you never ever scared of the dark. So why am I the one who cries? I'm so afraid to be left behind. I think about you a lot. It's almost like I can't stop. Can't stop. Yeah. You never lose an argument, so I've been trying hard to pretend that I'm okay. It's just a phase, and everything is going just great. I think about you a lot. It's almost like I can't stop. 刚刚看完了那个小的动物秀，是挺失望的，因为感觉等了1个小时过后，不值得，这把不值得，所以我们就现在去看另外一个动物吧。Oh my god， 蝙蝠球！哦，如果你看，拜拜，迪哥，拜拜，拜拜。哇，这个园区全部生物都是可以跟你亲近的，所以是蛮特别的哦。Papa, you should. Is it? Yeah. Oh. You show the giraffe. You have the giraffe there. Okay, right? Oh my god. 这个就是斑马啦，看到斑马的时候呢，就代表我们的行程要接近尾声了，因为斑马是在出口的附近哦。莫人是第一次看斑马。哇，这个 zebra 有点臭。这是西门吹水的最爱。对呀 ，zebra。爸爸妈咪。哦 ，welcome。这就是已经濒临绝种的犀牛啦，而这边有1、2、3、4、5只，而且这只超大只的。哇，很庆幸新加坡动物园还保育到这些犀牛这么肥壮壮，不错。OK 啦，我们已经差不多走了好几个小时了，终于要走到尾声了。好累，好累哦！带着这2个小瓜来走哦，其实是蛮大的挑战啊。对的。庆幸的是，他没有朝累，想要坐在妹妹的这个座位上，不然的话，我们需要背妹妹。我们需要背着妹妹。穆恩算 do a good job today。怎样啊？有什么想法呢？有什么感受呢？我觉得这个新加坡动物园对于亲子，我觉得做得很成功，因为它很多东西它都是斜坡，都可以让所有人进去咯。
对，我觉得推车啊，或者是残障人士，其实都可以容易对走动的。而且它还有那个残障人士出租的那个电动的那个车，还可以 render 的，也是有 render 那个手推的，就是放小孩子进去的啦，我都觉得很方便。亲子的东西都很多，很多活动都是照着小孩子的理念来做的，其实。是的，是的。而且这边的动物园的模式是可以让有些比较 friendly 一点的动物自由的走动。这个是我觉得蛮加分，能自由走动的包括我们楼上的这只孔雀，就在这个屋顶上面，是的，蛮有趣的。好啦，这个影片就结束啦。如果你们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记得订阅、分享、按赞。我们每个礼拜二8点半都会准时上片哦。还有记得追踪我们的 Instagram。好啦，我们下个影片再见，拜拜，木恩，拜拜。拜拜啊！我要拍的比斯。还是要拍的比斯克。拜拜。什么来的？那个是什么来的？怎麼會有一個？啊？你印碟入室啊？香啊，證明咁啊。哦，非洲洲。Still you're the one who brings out the best in me.